野孩子，石中英。我曾相信沒有人會喜歡被稱為野孩子的，因為這是一個恥辱的名稱。可我卻錯了，我的一個朋友就曾四處向人表白自己是野孩子，甚至算年青的他是無根的一代。他有父有母，卻說自己野；他腳踏大地，卻說自己無根。他當然認識自己的親生父母，但卻未能認同更重要的父母，自己的祖國。他知道自己是中國人，血管裏也奔流着中國人的血液，但他實在歧途於未完全統一的祖國，迷惑於紛紛的言論，因此他覺得自己像個沒父母的孩子，也覺得自己像沒有根。儘管家裏環境不差，他功課也挺好，由於精神上的失落，他卻經常抱怨，願生長在今天，也願生為這代的中國人。他聲言不理國事，把自己弄得頹頹廢廢的。一別經年，月前再見到是在他就讀院校的晚會上。驚奇的是，他竟昂起頭，挺着胸，用充滿感情的聲調和同學們一起高唱抗日時期的歌曲，糅雜着喜悅與驚奇。散會後找他敘舊，當我打趣地問他再是不是失落的野孩子時，他坦然表示迷惘還是不時襲來的，但以積極地研究中國的現狀和歷史，思想充實多了。他又說他曾用盡一切方法，也忘記不了自己是個中國人，最後還是要面對現實。他的轉變是令人振奮的。本來祖國無時不在，也沒有拋棄過這孩子，可他處身的氣氛卻形成他心理上的被拋棄感。結果父母健在，沒勇氣去探索研究，卻說自己野；歸根之處早明，卻是自己無。好像一個生活在光明，卻閉上眼睛呼喚光明何處的人。他曾生活在他人和自己形成的黑暗裏。可幸的是，他終於不懼刺目而張開了眼睛，這樣他就終將發覺他根本在光明中。前幾天又碰到他主動地談起近日祖國統一問題和北京的政策，早些統一多好。他感慨地說，我了解他切身體會到，若中國早已完全統一，前些日子他就不會經歷如斯精神上的痛苦了。在我腦海中，野孩子無根一代的他已在逐漸消失，代之的是一個關心國事、有所作為的青年。其實有祖國這位好母親，就不會有失落的野孩子；有祖國這株根深幹壯的大樹，就不會有無根的枝葉。怕就只怕是他自己拋棄母親，根落他方，感到自己還是野孩子的。難道你還看不到母親已久久張開了溫暖的臂膀，等着你嗎？
感到自己還是無根的一代？難道你還未領悟到根歸之處嗎？像與那位朋友一樣，我願終有一天也和你一起豪邁地說，我不是野孩子，我是祖國的親孩子。